太搞笑了。家人们，继 Vixie 维权教父 2.0 后，他删除了原价提准新车的视频，以为故事就落幕，谁想赶上了父亲节，又有了教父3。最早 Vixie 买了小米苏7，说小米导航有问题，小米已经安排换前挡风解决，他依然不满意，说换前挡风玻璃是大事故，影响残值，然后在网上维权，说小米的错，为什么让他承担损失？然后转头把小米卖了，换成了智界 R7， 谁知电机啸叫一直没解决。余承东入驻抖音后 ，Vixie 开启了维权教父模式，把余承东叫爸。教父式维权，说是签了保密协议后，回头又帮鸿蒙智行解释，还说是门店的问题，劝后备箱有问题的车主跟 4S 店拿锁，以后自己换。旧的车退了之后，又提了一辆 R7， 他是多喜欢的 R7啊！然后就拍教父 2.0 了，说三亚提的车座椅有异响，4S 店还骗他用原价买的准新车，当时给的补偿一直没有给，打电话给400了，鸿蒙智行 App 没人处理，又在网上发帖维权了。过了一段时间，大家发现维权视频下架了 ，Vixie 又吹起 R7 来了，问大家喜欢 R7 哪一点，回头嘲讽雷军微博，又嘲笑起小米维权人群了。戏剧的一幕又发生了，过一段时间，海南买的那一辆 R7 出现前挡开裂，车内异臭，后座异响，换了前挡还漏水了，我不知道他为什么同意换前挡，不是说换前挡是大事故车吗？我忘记之前怎么说的，为什么智界换前挡让他吃亏，他就同意了。车外淋雨后，车内就滴雨了。有些花粉还说他挑事儿，居然说这么挑，劳斯莱斯都被你挑出毛病来，下雨漏水呀，这些网络群体也太护主了。他说让他一共损失了10万，还折腾，想想当时同意换的小米前挡，其实还可以小赚一笔。经过这么一些事儿，他终于说出来，可能不再相信鸿蒙智界了。其实这个人我觉得还是会反转，以后还是可能会原谅，反过来吹的。你们这些软骨头不要再嘲笑了，他只是妥协，并不是卖身，他还是很硬气的。叫爸也只是父亲节必备节目，绝对不是骨头软。孝道是中华民族传统美德，父亲节心愿清单是要有的。于总都不知情，那些不合格的车都是偷偷背着他出的，告诉父亲肯定能够解决问题。不过这种事情也别艾特对面的 KOL 了，什么饭团一针、良心、老鼠都叫负3了，相信很多网友都叫他们看了，纷纷装死，屁都没放一个，完全没有帮小米车主维权的热情。那时候他们正义感可膨胀了，真正需要他们反馈的时候，他们的正义感就消失了，只会饱和攻击，只会吹洗地。